到了宁波这个钓场，这个我们2月、3月份我们来钓过2次，这个鱼情老板不让打浮，这个鱼打浮是最好了，老板不让打浮，咱们想办法啊，不让打浮，咱们会有办法对付的。这里面都是老回锅鱼，不让打浮，那绝对它是就说明这个坑啊，你打浮是最好的钓法了，不让你打浮的给你限制了。不让打浮，咱们可以啊，他还不让飞签，不让飞签也无所谓，也没事。咱们可以采取2个对策，要么就是用一个最大号的漂，吃香量特别大的，钓离底、微触底，这个老板看不出来，对吧？还有一个办法，用最小号的浮漂，吃香量非常非常小的，然后呢，饵料比重控制轻一点，让它慢慢下降。你这也是钓底，但是呢，接口动作特别多，老板也没办法。所以说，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啊！咱们开整。老鱼，老回锅鱼，咱们还是要采取这个针对回锅鱼的套路啊。钓这种老回锅鱼，还是用咱们这个苏巴满天星啊，一定要用这个。你不用这个饵料，你用别的饵料，你真钓不好，这个不是骗你的。这个钓场在宁波这边很多钓友都知道的啊，他就是认这种饵料，你不用真不行。好，咱们现在开饵料啊，这一包饵料是1斤重。这个。对，加点速拔鲤鱼醋汁剂2号，花香味的啊，少加一点。老回锅鱼天气也热，少加一点，不要多加。加这个速拔夺标鲤啊，这个是怪味的。这就九战鲤，夺标鲤是怪味的啊。不要多，这种老华鱼对这个夺标鲤的味型特别喜欢。再加点速拔9战鲤。1比0.8啊。按照1比0.8的饵水比啊。看咱们今天怎么盘这个老板。哎呀，咱们今天没时间，主要是我们没时间钓，我们只能钓2个半小时、3个小时这样。为什么呢？因为6点钟要掐鱼，6点钟要掐鱼，我们还要跑2个小时的路才能跑回掐鱼的这个场地，还要到那个嘉绿钓场去掐鱼。好，所以咱们今天钓2个小时就得了啊。现在咱们饵料泡15分钟就可以。好，咱们饵料现在已经泡了15分钟，一定要泡透啊！一定要泡透，一定要泡透。等一下啊，等一下啊！这种鱼呢，这种鱼情啊，饵料状态非常关键，所以说这个速拔状态粉是必不可少的，一定要加。我这个不要喝了，没事的，喝没事。一定要加啊！速拔状态粉非常重要，调整状态，增加中鱼率。可以了，稍微等一下。然后再加点速拔拉滑滑，让它又能抱团还松散，这是非常关键的啊！不挡口，主要是不挡口，加了拉滑滑以后不挡口。减少空杆率，那你中鱼率就高了，对吧？好，这就算开好了啊。加一点水，让饵料软的，软了它才容易进嘴。好多钓友认为是软了，你一抛竿就掉了就对了。你不掉，你反而你空杆，你一抛就软的，一抛容易掉的，你就慢慢抛，只要抛出去给口就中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说，想钓鱼钓得好，要先从状态开始啊！开钓啊！第2竿，打到第2竿就开张了。老头鱼啊，老头回锅鲤鱼，不让打浮，咱们也有办法对付。要打浮的话，3个小时能打到100多斤是肯定的，肯定他们当地钓友经常打浮，打的老板不敢开了，所以就不让打浮。不让打浮，咱们有办法啊，不是说没办法。他们说你不打浮钓底，就是空杆率特别高，火箭口，要不然就是窝子冒泡不吃，这是他们当地钓友说的。其实这个不是说宁波这个坑有这个特点，全国都一样，这种鱼情都一样。它这里面还有一部分那个矿净，2斤3斤左右。如果你要是线组细了，像咱们钓这个老头鱼啊，线组一般就是0.3、0.4个子线。
但是你要是碰上这个框镜呢，你还容易切线。所以咱们要想一下，先钓两竿看看这个是什么鱼情，什么鱼情咱们就采取什么对策，就这么钓就可以啊。到最后咱们结束走的时候呢，咱们再总结一下今天采取的钓法。看一直有上1条2条了啊。哎，双尾啊，来看看这锅鱼啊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是吧？双尾啊，150的钓费啊，回鱼3块，150的票。不过咱们今天钓不了几个小时啊，咱们6点钟要掐鱼，所以我们要今天提前走，钓2个小时。饵料状态非常重要啊，好多钓友总是忽视这个饵料状态，这个饵料状态太重要了。还有一个味型，有的钓友他说这个底啊什么他不认味型，什么加了他也吃，不加他也吃，那是你没有掐鱼，没有比赛。你要一比赛几个人坐在一块儿，你就知道这个鱼它是不是认味型了。你的味型不对路，他一口都不给。所以说还是味型啊，味型很重要，也是讲味型的。咱们今天就是加的速八夺标里。速八9战里略微加了一点速八促食剂鲤鱼促食剂2号，就是花香型的。下去就给口，你看味道大啊。人都说是天热少加，你看这种回锅鱼，你看是不是细长的，有点像我们昨天在竞技池掐鱼钓的那个老回锅鱼啊，有点像那个滑口鱼，但它不是，它是回锅鱼，细长的咸带鱼。你说有难度吗？这不是太简单了吗？哪有难度啊？简单的不得了啊！
啊。这个鱼呢，老板不让打浮，那么这个鱼情大概咱们也能分析出一部分来。然后经过咱们这一钓，你看上鱼上的挺好，我们就钓底也没打浮，就正常钓。但是这个正常钓一定要注意什么呢？好多钓就会认为了，哎，打浮哎，接口的动作也多，我们这接口的动作也多，但是你千万不要打。为什么？不是说你打不中，你能打中，但是你会到最后就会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啊？到最后就会出现你这个钩到还往下降的时候有口特别多，老全是口，你打吧一打全是空了，口就乱了。所以说这种接口动作就不要打了，除非他拖着跑的那个没办法，对吧？拖着跑了的接口动作你去打，肯定基本中鱼。下降当中这个下落的速度稍微快一点，不要太慢了。因为你越打口越乱，咱们就老实踏踏实实钓底，饵料一定要是软，饵料一定要软，这样它涮口的动作就少了。你看我们钓到现在的火箭口都没有，没出现火箭口，但是呢窝子也是冒泡，全是泡，给口给的也好，你看对不对？这就是卫星对路，小药对路，饵料也对路，钓法也对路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咱们饵料的状态也对路，一定要软，咱们的状态很软啊。如果你的饵料比较硬，你虽然说是抛竿的时候一抛就出去了，但是你有口打不中，或者说是北口，你饵料状态不好，它就不吃，或者是就是空竿火箭口又来了，所以这时候饵料的状态非常关键，一定要是软。接口动作不要去打，拖着跑的你去打啊，有把握的那个你去打。正常情况下往下降的时候，小停顿啊，小加速啊，能放就放过去。不要打，你越打口越乱，你空竿率越高。好多钓友会忽视这个问题，哎，见口就打你，你越打口越乱。所以说不要打，忍着它，一定要钩饵到底，一定要钩饵到底。饵料还要软，还要略微的黏点啊，你不能过于松散，过于松散这个鱼它就吃你散落的那个小颗粒。所以说一定要带点粘度，但是呢软散，这就是咱们这个饵料的特点。咱们这个饵料的特点就是软散，开出来的效果就是软还散还黏，软黏散，对吧？软黏散就是这种饵料的它的特点。钓回锅鱼、滑口鱼，就满天星吧。满天星非常好的。如果钓底效果不好，咱们非要你就是想打浮，但是老板不让打，怎么办？换个小号浮漂，钩子要大点啊，钩子大一点。小号浮漂吃铅量小，它下降的速度慢，配合这种饵料的比重，它下降的慢，这样接口动作就多了。你就正常钓，哎，就专门去打接口、打底接、打行程，这也是钓这种鱼的一个好方法。这种方法呢，老板也看不出来，但是你饵料的状态一定要控制好。如果控制不好，你在下降当中你去打空竿多了以后，你状态不对路，那个你同样会造成口乱的这个情况。这什么鱼啊？啊，没毛的三道鳞。我们现在就是钓底，你看我们现在上挺好吧？你不要放松警惕啊！很多老铁说，我这鱼上的挺好的，越是这个时候，越要做好一个思想准备。什么准备呢？咱们再开一个清淡一点的饵料，浓饮淡钓。因为你看咱们的频率也快，你钓着到最后会有一定的空竿率了，这个时候赶紧用清淡的饵料去钓。所以我现在马上要再开一款清淡的饵料，
清淡一点不代表说是不加小药啊，还是这几款：速拔鲤鱼促湿剂2号、速拔夺标鲤，还有速拔久战鲤，还是用速拔满天星材，只不过就是小药少加，点缀一下，淡淡的味道就可以了。看怎么样？咱们上鱼上的不错吧？这是宁波这边的一个黑坑，我们再玩2个小时就回去了啊，晚上还要掐鱼呢，所以今天就玩一会儿得了。一定要做好思想准备啊！咱们现在上鱼上的特别好，但是一定要做好思想准备，就是说准备开一个清淡点的，还是用速拔满天星。为什么上鱼上的好的时候还要开一个清淡一点的呢？浓饮淡调，浓饮淡调的嘛。因为现在你上鱼上的好，证明咱们的频率也快，但是你钓到最后肯定会出现一定的空竿率。咱们为了降低空竿率，增加中鱼率，所以咱们还是再开一款饵料。只不过呢，还是这3款小药啊：鲤鱼促湿剂、速拔鲤鱼促湿剂2号、速拔夺标鲤、速拔久战鲤，还是这3款小药，只不过就是咱们少加一点啊。这就是作为一个清淡的饵料，一定要开出来，做个准备。好，咱们现在我开饵料了。没劲，这鱼钓着一点意思没有，太简单了，给口就中。这是我们啊，我们是给口就中啊，他们其他钓友就不一定了啊，真的没有挑战性。还是晚上掐鱼吧，太简单了，这鱼钓的。水多少钱？4块。哎呀，你说平时钓的人多吗？多。你那个大胖我也不玩，大胖我也钓不动。小胖、头驴、回锅鱼，这个我去玩。这个没毛的。玩一会儿就回去了。这个鱼真的是玩的太简单了，一点难度都没有。这个鱼玩的，还是晚上继续掐鱼了。虽然说掐鱼空竿火箭口特别多，那是竞技池啊。那个鱼越是空竿越是火箭口，越有你的研究性，越有挑战性。你像这个下去就中，真的是我们反正自己玩的是没啥意思了。哎，太简单了，因为咱们平时就玩这个鱼嘛，所以说没有挑战性。哎，再钓一会儿就回去了。这个鱼太简单了，小药就这么用，你小药对路，饵料对路，对吧？钓法对路，你想钓不好都难，就这么简单。因为对路才难，才容易钓鱼才容易。好了，一会儿咱们看看咱们钓多少吧，2个小时吧，大概是。宁波这个天说变就变啊，打雷了，马上就要下雨了。哎呦，打闪了，哎呦，嚯！好了，咱们也该收了啊，咱们玩了2个多小时，咱们就该走了。150的票，回鱼3块。咱们玩了2个多小时，一会儿看看钓多少斤啊？调到5目就可以了，4、5目，不要调太高啊！回锅鱼，这个鱼如果是冬天咱们在这钓啊，口少，咱们可能我都要调到9目、10目，甚至是调到漂尖的部位。为什么现在调的反而都要调低了？因为口容易乱。啊，下雨了，雨下开了，反而容易口乱，所以说你目数不要调太高，调低一点。啊，咱们结束了，雨下大了啊，赶紧，正好咱们结束了2个半小时啊。这叫阿咪钓场是吧？啊，宁波的阿咪钓场。
环境很美啊，环境很美，有山有水。看看我们2个半小时钓多少？要着急回去掐鱼去了，所以现在着急走。2个半小时啊，回锅鱼，你看这个比钓新鱼那口还多呢。好，老是有钓友问我，你们每次出去钓鱼也不说什么地方。哎，这是宁波的阿咪钓场啊，你可以到去搜，或者是问宁波当地的钓友都可以。他们都知道这边有个这个钓场。2个半小时啊，多少斤啊？过秤就知道了。雨下大了，又是风又是雨的啊！老铁们有愿意来玩的，可以到宁波这个阿咪钓场来玩啊，挺好。这个钓场环境也好，有风有山有水，你看，这还有个树林，风一吹挺凉快吧？多少？70斤。70斤，70斤，2个半小时啊，老铁们，150的票，回鱼3块。哎呦，咱们这还赚人家老板娘的钱了，还赚人家钱了哟！哎呀，这不好意思，怎么能赚人家钱呢？我们来的话，没想着要赚，也就来钓钓。好了，回去了，不好意思，还赚人家老板娘的钱了。